老师，我是陈庆婷，现在我要念第四课给你听，哪里错的你可以跟我讲。四，有你陪伴，阳光升起希望，雨滴穿过树梢，你敲敲我的家门，和我并肩走向学校，开开心心的路上，我想说有你陪伴真好。曾经在作业迷失，天天在课本寻找，上下课钟声大家都听得到，我的秘密却只有你能听到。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有你陪伴真好。今天会吃什么水果？午休的时间谁先睡着？分组会不会坐在一起？回家的功课多还是少？有你陪伴真好。我们总是相视而笑，歌声与季节合唱，清风和落叶赛跑，让我们一起变胖，让我们一起长高，让我们的欢乐笑语永远围绕。有你陪伴真好，让我们共同迎接未来的分分秒秒。有你陪伴真好，谢谢老师。